美国最近在军事上的这个国际间的这个合纵连横的策略。对，其实讲到菲律宾，我们就想到二战的时候，当时的太平洋军区的总司令麦克阿瑟将军，他当时在菲律宾撤退被日军打败之后，讲了一句名言叫 "I will be back"， 就是我要回来。后来真的光复菲律宾哈。对，菲律宾在那个之后呢，其实，在菲律宾境内一直有美军的大型军事基地，包含像克拉克空军基地、苏比克湾等等。后来菲律宾因为自己整个国际外交政策的改变，慢慢的美军基地就离开，像苏比克湾现在都已经变成一个度假胜地了。嗯，但是这一次菲律宾为什么会重新答应？从远的来讲，应该是跟菲律宾跟中国在南海的岛礁的竞争有关系。记不记得提到国际海洋法庭仲裁的国家，正好就是菲律宾。对，而菲律宾因为自己的军事实力其实远不如中国，所以他为了要确保自己在南海的权力呢，他必须要找一个这个彪形大汉来当保镖。没错，那个保镖全世界看来看去好像就只有美国最适合当保镖。对，所以这是为什么他会同意啊？大概最主要原因是这样。那好，我们来看一下。这次同意虽然还没有正式公布了，但是从综合外国媒体的报道，大家可以知道，至少有两个点啊，有可能有到四个点啊。那其中呢，包含这几个点哈，麦克塞塞堡的基地，然后呢，这巴沙尔空军基地，还有埃布恩空军基地等等哈。但是这里面最值得我们重视，也是跟台湾最密切相关，就是在吕宋岛的基地。哦，它吕宋岛这边也要开放。对，因为你知道，菲律宾最北边的岛屿就是吕宋岛。对，吕宋岛的最北端，离我们最南端的屏东，其实中间只隔大概超过200多公里就到了。哦，这边是台湾的尾端。对对，吕宋岛的很近哎。如果说美军在最北端的有一个基地的话，万一台湾有事，或者说南海有发生争议的时候，其实美军就近非常快，对，不管是船或是飞机，其实在很短时间内就到达台湾了。那好，美军这次在菲律宾要重新开的基地呢，它的特色跟以前不太一样。哦，过去二战时候的这个战争的思维是我要大型基地，我要人多，要大部队。但是现代战争因为大量运用高科技，所以现代战争呢，其实小部队就足以发挥过去大部队力量。对，所以这是美国。这重开假设是四个基地的话，都是属于中小规模的军事基地，他人不一定多，但是呢，他可以机动的调配，可能是不同任务，他的机动调配。另外一方面好处就是说，他不会给中国太大的刺激，因为你如果在吕宋岛搞一个可以部署50,000人的基地，你觉得中国会不会疯掉？一定疯掉，一定疯掉的。那我一出海就南海了嘛。对对，所以美国是那种比较小型的基地，一方面呢，在政治上给中国一点面子，好啦，我搞小基地啦，你这大国不要在乎嘛。但是事实上，它的确是可以发挥过去在二战结束之后那种大基地的效果，这是菲律宾的动作。而且不得了的是，菲律宾以前是在玩杠杆的哦。对，他这一次让你吕宋岛这个地方，如果设美军基地的话，对中国来讲多大的威胁？因为一出海就是南海了，是啊，所以它非常的近，而且离台湾更近，所以这次会同意哦。那这个事情非同小可，就表示菲律宾在整个地缘政治上已经选边了，他已经决定压在美国这一边。对，所以美国又赢了一次了。对，美国又赢一次，就在找朋友，在印太地区。现在美国看起来是朋友越来越多，那中国呢，几乎已经快没有朋友，真的。那谁叫你们没事要到处去跟人家打架嘛？是，对。所以呢，这个事情最快有可能在下周搞不好就确定，因为美国的防长奥斯汀跟菲律宾的防长要达成协议，快要达成协议。当然，达成协议之后，他就会公布。好， okay， 再来看日本啊。日本最近动作很多，因为日本已经确定在未来5年，它的国防预算大概会增加到1倍哦。对。所以呢，它的国防预算会大幅增加，而且最让人觉得意外的是，日本因为二战之后它有所谓的和平宪法，所以它叫自卫队，它不叫军队。那它不能部署攻击性的武器，但是这次日本呢打破传统，它除了要部署射程超过1000公里以外的地对地飞弹之外，它在它所谓的西南诸岛啊，日本的西南诸岛其实就是最靠近台湾的地方。你从最北边的这佐世保本来就是一个基地，然后鹿儿岛、安美大岛、加守那是在琉球啊，然后宫古石垣。其中宫古跟石垣离台湾就很近，对，你即使是开渔船，一天之内就会到，一天就到了，那更不用讲军舰或飞机，可能飞机起飞大概可能30分钟就已经飞到台湾上空了。那陆上自卫队在冲绳县建120，冲绳就是这个地方，它原本就有一个加守那空军基地嘛，对，建120处新的弹药跟燃料供应基地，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地方它除了往北可以协助，万一中国在东海这个附近发动战争的话，它往北可以协助日本的西南诸岛防御，往南可以支援台湾。对，那石垣跟宫古也会有，而且还有一件事情很重要，就是
我们知道，我们花莲有个加山基地。当我们的西部机场被攻击的时候，我们的空军的飞机会飞到加山基地做暂时的这个保护，然后伺机再反击嘛。对。可是万一我们做最坏的打算，如果万一加山基地也被攻击的话，那这时候我们的空军的飞机其实是可以飞到石垣跟宫古的，更远一点是就可以互相支援了。没错，因为我们都使用美系的飞机嘛，所以你这也变成一个台湾在万一最不得已暂时的时候一个备用的。基地，好，所以这个东西是其实是台日之间还有美国这些大家三方的默契，但这个事情呢，它永远不会公开，因为公开中国会崩溃。哎、欸，其实你光想哈，这120处新的这个弹药跟燃料供应基地，一个地方放十枚好了，就上千枚飞弹啊。没错，对，所以这个就是日本的盘算。所以你看，南边有菲律宾，对，北边有日本，然后呢，再来看我们自己台湾，我们也不能都靠朋友啊。那当然，我们自己当然要够强嘛，对不 对？那记不记得在去年八月裴洛西来台湾的时候，中国在试射长城这个飞弹的时候呢，其实有几颗是经过北部的上空。对，好，所以呢，我们有那次经验，所以现在要加强北部地区的防空，包括我们在北部要除了原有的爱山基地之外，爱山原本在万里跟新店啊，在新店有飞弹基地，那现在在淡水附近这个很重要河口要增设天宫三型防空飞弹基地，也就是说要加强北部，就是画这个红圈圈的地方，要加强这个附近的防御啊，加强这个附近的防御，然后所以三支有海风大队，海风大队就是陆基型的反舰飞弹嘛，然后而且最近你有没有发现这几年汉光演习其实加强在淡水河口反登陆的比例，对，因为我们知道台湾北部其实淡水河口是假想共军最容易登陆的，因为他一旦进来之后，直接就到台北，经过关渡就到台北了，对，非常近。所以我们在淡水河口这几年呢，其实也都有加强反登陆演习，同时也部署了像将来买到 M1A2 战车的时候，会部署在附近，还有我们的建翔无人机，建翔攻击无人机，它是一个有点像美国这是在俄乌战争里面发挥很大功能那个大型的匕首，它是一个自杀型的无人机，就它出去之后攻击它就不会回来了。它是一个自杀，它本身就是一个会飞的炸弹，就对了哈，也部署在这边，这就是反登陆。而且呢，现包含像这个陆军的海龙两栖挖兵也要进驻在淡水河口，而别忘了在这之前，其实我们在北部已经有一个陆战队驻守在大概在应该在北投复兴岗的附近，这个都是为了卫戍首都哈。好，那除了这些兵力之外呢，我们的飞弹。去年中科院的飞弹年产量首度突破800枚，八百枚耶！尤其你知道，我们在这之前，我们以前的产量一年大概就100枚而已，100多，差这么多。因为去年多了2条生产线哦，所以可以做到800枚。再过一两年，我们中科院一年大概可以生产到超过1000枚的飞弹啊！媒体已经说这800枚就是不可能的任务了，对，所以有可能将来超过1000枚。所以为什么这个退将俞北辰将军他讲说，国军的飞弹储备量足够打3个月，再加上你刚讲的日本那上千颗的飞弹，现在也要对准中国了。那别忘了，还有美国。美国在关岛，关岛其实在美国来讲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过去我们台湾跟美国采购一些比较先进的武器哦，都会暂时存放在关岛，然后有必要的时候再运到台湾来。所以关岛到台湾也是一个很重要的补给线哦。将来不管是兵力或是军备的资源，都可以从关岛来。而且呢，关岛从二战之后，因为关岛其实原本有2个基地，但是二战的时候有一个基地因为受到重伤，所以。他没有再修复，但是70年之后，美军首建关岛一个新基地。他在1月26号的时候，布拉斯营海军陆战队正式启用，这是在天宁岛。天宁岛其实就在关岛的旁边。那美军为什么要在关岛已经有一个很大的空军基地？它是大概美军在第二岛链最大的一个基地。可是为什么要加一个天宁岛？因为他也担心中国不是号称有一款飞弹叫做。这个关岛杀手嘛，对不对？对，他也担心说，中国到时候万一失心疯攻击关岛，那我如果我的军事基地受到攻击，关岛的军事基地受到攻击的时候呢，我还有旁边的天宁岛，所以它是一个备案的概念。而这个天宁岛马上要扩建机场，将来美军所有大型的飞机都可以在天宁岛那边起降。所以整个印太地区的部署，我们可以看出来，美国其实是像蜘蛛在编网一样。一层又一层的，它的目的就是要防止中国对台湾有非分之想。